我在诊室里见过太多怪病，病人明明身体各项指标都正常，但整个人就是垮了，脸色灰暗，熊猫眼，夜里辗转反侧，白天精气神像被鬼抽干了一样。一问病因，十有八九都是为了一个情字。他们问我，尼师，我这辈子没做过亏心事，对他掏心掏肺，为什么他要来折磨我？我真的活不下去了。我通常只说一句大实话，我说恭喜你啊，老天爷这是准备要重用你的。他们都听傻了，以为我在讽刺人。诸位，今天我要泄露一个极少数人知道的天机，你以为你在受苦？大错特错。在中医和命理的格局里，凡是大彻大悟之前，必有一场情劫。今天我要带你们把这层窗户纸捅破，看看你这半条命换来的究竟是什么惊天福报。首先，大家得把观念转过来，我们要知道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但天地也是公平的。老天爷在制造生命的时候是有分工的，有些人的命就是一块普通的石头铺路用的，风吹雨打也就那样，平平淡淡过一生。这种人没多少灵性，老天爷懒得管他，所以他也没什么大灾大难，当个快乐的凡人。但是有情节的人不一样，如果你这辈子总是能在感情里受重伤，总是真心换绝情，总是遇到那个让你魂牵梦萦，把你折磨得死去活来的冤家，我告诉你，你的财字是金子，是玉石，你是一块璞玉，里面包着最珍贵的灵性。但这块玉被石头包着，怎么让它出来？得破。怎么破？拿锤子砸，太慢了。老天爷最厉害的手段就是动你的情。我们在看八字命理的时候，最怕看到的不是你没钱，也不是你生病。没钱可以赚，生病有我，你海下在，一副大青龙汤或者四逆汤下去，只要你阳气没绝，我都能把你救回来。最怕的是你犯情劫，因为情这东西直接通你的心神。黄帝内经里说，心者君主官，神明出焉。你的心是五脏六腑的皇帝，情劫一来，那是直接在你的皇宫里放火。皇帝乱了，底下的文武百官能不乱吗？所以你会发现，遭遇情劫的人往往会有这些特征。明明身体没大病，但就是感觉胸口堵着一块大石头，气上不来。明明很困，躺在床上，脑子却像跑马灯一样停不下来。平时很精明的一个人，一见到那个人，智商瞬间归零。这在中医叫什么？叫神不守舍。但是诸位记住了，这就是灵性觉醒的前兆。凡是灵性高的人，他的能量场比普通人要大得多。你就像个大功率的变压器，普通的电线根本承载不了你的能量。所以老天爷必须派一个跟你有着前世深仇大恨或者极深缘分的人来充当这个导火索。我有个病人是个50多岁的大姐，做企业做得很大，手底下管着几百号人，雷厉风行。结果呢，栽在一个比他小10岁的男人手里。为了这个男人，他公司也不管了，钱也被骗了不少。最后那个男人跟他说，你太强势了，我要找个温柔的，转身就走了。这大姐崩溃到什么程度？她来找我的时候说是想喝农药，我当时就指着她的鼻子骂，你个笨蛋，你以为那个男人是来爱你的吗？他是老天爷派来的磨刀石。各位，你们要听懂这个逻辑，有情节的人不是命差，而是命要翻盘。你在命理学上走到那个大运流年了，你的气运要往上冲了，要从一个普通的有钱人变成一个有智慧的觉者。这时候你身上带着很多旧社会的习气，带着前世的业障，带着执着、傲慢、贪婪。这些脏东西怎么洗？用水洗不掉，得用火烧。那个让你痛不欲生的人就是火，他把你烧得皮开肉绽，把你心里的那点骄傲、那点依赖、那点非你不可的执念统统烧成灰。有句话说得极好，情劫从来不是毁命之劫，而是命运在帮你清业、换命、升阶。你回头看看那些真正的大师高人，哪一个不是在感情里死过一回的？我们讲通俗点，你说你灵性高、善良、对人好，为什么没好报？因为你前世欠了他的。我常说，人与人的相遇不是报恩就是报仇，情劫就是最大的一笔债。你觉得痛是因为你在还债，就像你欠银行钱，银行从你账上划走100万，你心不心疼？肯定心疼。但是划走了，你的债就清了。
灵性高的人潜意识里都想回家，都想灵魂干净，所以你会不由自主的被那个能帮你消业的人吸引，哪怕理智告诉你那是个火坑，你的灵性也会推着你往里跳。为什么？因为只有跳进去烧完了，你才能无债一身轻。所以我要告诉大家的第一个核心观点就是不要害怕痛苦，不要觉得自己命苦。当你痛到极点，痛到觉得自己快要活不下去的时候，你要突然警醒，这是老天爷在帮我刮骨疗毒，他在给我换血。只要你挺过这一关，把这个煞气转过来，你下半辈子的福报那是开了闸的水，挡都挡不住。好了，道理讲通了，你们可能稍微宽心了一点。但是有人会问，尼师啊，道理我都懂，但我现在就是心慌气短，睡不着，吃不下，感觉身体都被掏空了，这怎么解释？这能不能治？当然能治。中医讲究身心一体，你以为是你心里难受，其实是你身体里的五行打架了。我们中医讲阴阳五行，心属火，肾属水。正常人的身体叫水火既济，什么意思呢？上面的心火要降下来，温暖下面的肾水，下面的肾水要升上去，给心火降降温，这样上面不燥，下面不寒，人就舒服，睡觉就香。但是当你陷入情结的时候，你的状态是什么？是你天天盯着那个手机，在那猜他为什么不回我电话，他现在跟谁在一起，你那个脑子转得飞快，你的心思全在外面，这时候你的心火就会烧得非常旺。这把火不往下走去暖肾了，而是直接往上冲去烧你的脑子。心火一亢盛，后果是什么？火太大了，就把身体里的精液全给烧干了。你看镜子，为什么失恋的人一下子老了10岁？因为水被烧干了嘛，脸上没光泽了，皱纹出来了，头发大把大把地掉，那就是因为你的肾水被你那个痴情给煮干了，你睡不着。中医讲阳入于阴则寐，本来晚上阳气要躲到阴气里去休息，现在你心火这么大，阳气全飘在外面，根本进不去，你的神回不了家，就在外面游荡，你怎么可能睡得着？你为了个不爱你的男人女人，把你爸妈给你的那点肾精全烧光了，你这是不孝。还有一点比身体坏了更可怕，那就是坏运气。我常说气随心转，很多人不懂什么是气，气就是一种能量场，我们中医治病就是调这个气。当你的心念定在一个地方不动的时候，比如死盯的那段感情，你的全身的气机就结住了，中医叫气结，气一结血就停，血流不动了就会长东西。女同志的乳房硬块、子宫肌瘤、甲状腺结节，甚至癌症，很多都是这么气出来的。气一散，鬼就来，这话听得吓人，但道理是科学的。你每天哭哭啼啼，满脸愁容，你的阳气就散掉了。阳气一散，你身体周围的保护罩就破了。这时候天地间那些阴寒的、倒霉的、负面的东西，我们叫阴邪，就会趁虚而入。所以你会发现，一旦你在感情里倒了霉，接着你出门会丢钱包，工作会被老板骂，走路都会崴脚。为什么？不是老天爷针对你，是你自己把保护你的那股正气给捉没了。我有次治过一个老太太，60岁了，因为老伴去世，伤心的不得了，整个人神神叨叨的。我给她开什么药？我不给她开安眠药，我给她开桂枝龙骨牡蛎汤。为什么要用龙骨、牡蛎？这两个药是潜阳的，是重症安神的。我对她说，大姐，你那个不是想念，你那是魂不守舍，你的魂飞出去了，我不把它抓回来，你这条命就没了。在座的各位，如果你们现在正处在情结里，一定要记住了，那个让你放不下的人，在中医看来就是一种外邪，就像感冒病毒一样。你现在的痛苦不是因为爱的有多深，而是你的免疫系统太弱了，抵抗不住这个病毒的侵袭。所以别再自我感动了，别在那说什么衣带渐宽终不悔，为伊消的人憔悴。我告诉你，憔悴就是病，就是短命的征兆。你如果继续这样下去，只有2条路，身体垮掉，心梗、脑梗或者长肿瘤，精神垮掉，得抑郁症、神志失常，值得吗？为了一个大概率是来讨债的人，把自己的命搭进去，值得吗？从中医角度看，真正聪明的人，这时候要做的是收敛心神，强迫自己不去想，断了那个念头，
删了联系方式，眼不见心不烦，哪怕睡不着也要闭目养神，把阳气收回来。只有当你把心火降下来，把肾水养足了，你的脑子才会清醒。等你清醒了，你回头再看那个让你死去活来的人，你会发现我当时是不是瞎了眼，怎么会看上他？这就叫水火既济，智慧自生。好了，身体的道理讲通了，我知道你们心里那个疙瘩还是没解开。你会问尼斯，我也想不想啊，可是为什么偏偏是他？为什么偏偏我会遇到这种烂事？是不是我上辈子造了什么孽？你还真问到点子上了。现在我要用易经和因果的道理告诉你，这笔情债到底是怎么欠下的？为什么只有还清了你才能翻身？因果不是迷信，它是宇宙间最基本的能量守恒定律。你今天走在路上，为什么这块砖头砸到了你，没砸到别人？因为你跟这块砖头有缘。在感情里更是这样，为什么茫茫人海中你偏偏就看他顺眼？为什么明明他对你不好，你还死乞白赖的离不开他？我告诉你们真相，那个让你痛不欲生的人，大概率是你前世的冤亲债主。也许前世你辜负过他，让他等你等到死；也许前世你欠了他一大笔钱，没还就跑了；也许前世你是强势的一方，把他欺负得没得活路。这笔账在这个宇宙的数据库里是记得清清楚楚的。这辈子机缘成熟了，他换了张脸，换了个身份，来到了你身边，你的灵魂一眼就认出他来了，于是你会莫名其妙的爱上他，想对他好，想把自己拥有的一切都给他。这叫什么？这叫还债。你以为是爱，实则是还；你以为是天赐，实则是命修。在八字命理里，我们有个术语叫七杀。七杀这个星是个凶星，它代表着压力、灾难、小人，也代表着那种让你痛苦的情人。一般人看到七杀吓得要死，但是真正的大命格必须要有七杀。为什么？因为聪明不过三关，伶俐不过七杀。只有经过七杀打磨过的人才有大智慧。但是七杀能不能为你所用，关键看有没有印。印代表什么？代表智慧、慈悲、学习、母亲。如果你迷于情，没有印，这个七杀就直接攻你的身，你会觉得痛苦、抑郁，想自杀。这就是七杀攻身，必有大祸。如果你误于情，有了印，你突然想通了，你不恨他了，你开始读书、修行、爱自己，这时候你的印就长出来了。这在命理上叫杀印相生。一旦形成这个格局，那个原本要杀你的七杀就被你的印转化成了权力、威望和福报。所以各位，情节最大的秘密就在这里。老天爷派个坏人来捅你一刀，目的是逼着你赶紧去找盾牌。当你把盾牌找到了，那一刀不但捅不死你，反而让你学会了绝世武功。大家想象一下，你的命就像一个仓库，如果是凡夫俗子，仓库里装的是杂草；如果是灵性高的人，仓库里装的是金银财宝。但是这个仓库的门被一把大锁锁住了，这把锁就是你心里的执念，比如贪爱、占有欲、依赖感。情节是什么？情节就是老天爷拿这个渣男渣女当炸药包来炸开这把锁，过程肯定是很痛的，炸药爆炸能不痛吗？但是必须得炸，不炸开这把锁，你仓库里的金银财宝永远拿不出来。所以当你痛到极处，当你终于决定不要了，放手了的那一刻，锁开了，你会发现心突然轻了。以前觉得离不开他，现在觉得一个人真爽。运气变好了，以前求财财不来，现在机会主动找上门。气场变亮了，以前灰头土脸，现在满面红光。这就叫破情应旺，福报自来。最后我要再给你们泼一盆冷水，让你们清醒清醒。很多傻女人、傻男人在情节里最常做的事就是恨。他为什么这么对我？我要报复他，我诅咒他不得好死。千万别恨，你在那里恨他就是在留客，你恨他一分，你们的连接就深一分，这个债就永远还不清。你要把它当成一副中药里的药引子，药喝下去了，病好了，你还要把那个药渣子留着供起来吗？当然是倒掉啊。
那个伤害你的人就是个药渣子，他完成了他的任务，帮你消业，帮你开悟，他就该滚蛋了。你应该对他双手合十，说一声谢谢你，再也不见。当你能做到这一点的时候，恭喜你，你的灵性彻底觉醒了，你的情节正式宣告结束。我要讲一个真实案例，一个几乎被情节逼死的人是怎么在最后关头绝地反击的。这个故事保证让你听得寒毛直竖，最后又痛快淋漓。听完你就会知道，你现在受的那点罪根本就是黎明前的最后一点黑暗。这个病人叫林姐，55岁，她来找我的时候那个样子我到现在都记得，穿得干干净净，但是那种旧不是衣服旧，是人旧了，背有点驼，说话声音小得像蚊子叫，还没开口眼圈先红了。他摸着胸口说，尼斯，我这里疼，像针扎一样。我一摸脉，再看他的舌头，边上全是齿痕，瘀斑一大片。我说，大姐，你这哪里是病啊？你这是肚子里憋了一座火山啊！你这个胸口的结节硬得像石头，这是气出来的。你想得乳癌吗？她哇的一声就哭出来了。林姐的故事太典型了，她老公是大学同学，当年穷得叮当响，是林姐陪着她住地下室，吃馒头，甚至打2份工供她读研创业。后来老公发财了，成了大老板。林姐呢，为了照顾家里，早就辞职了，成了全职太太。这20年，她没买过一件名牌，没出去旅过游，一心一意扑在这个家上。结果就在她55岁生日那天，老公跟她摊牌了。老公说，我们离婚吧，我对你没有激情了，我们之间只有亲情，没有爱情。我遇到了一个灵魂伴侣，他懂我的诗和远方，而你只知道菜价和孩子的功课。林姐当时就懵了，她说，我为你生儿育女，伺候你爸妈送终，你就这么对我？男人冷冷地回了一句，那些是保姆也能干的事，我要的是灵性的交流。这句话直接把林姐的半条命给抽走了。林姐在诊所里哭的那个惨啊，她说，尼斯，我不甘心啊，我做错了什么？为什么好人没好报？我当时气得一拍桌子，指着她说，你错就错在你太把自己当个东西，没把自己当个人。你以为你牺牲自己成全别人，这就是伟大。在中医里，这叫耗损真元。你把你的血气都输送给了别人，你自己干枯了，人家当然要去找那个水灵的。你说他找了灵魂伴侣，我呸，那就是个借口。但是大姐，你得承认，你的灵魂确实睡着了。这20年，你有为自己活过一天吗？你知道自己喜欢什么颜色的花吗？你知道自己爱吃什么菜吗？你连自己都弄丢了，别人凭什么爱你？我告诉林姐，你现在胸口那个硬块，还有你心里的痛，不是那个男人给你的，是你那个被压抑了20年的自己在拼命砸门，想要出来。这个情节是老天爷看你活得太窝囊了，实在看不下去了，才派这个负心汉来狠狠踹你一脚。这一脚是要把你踹醒，他是你的冤亲债主，来讨完债走了，这是好事。最可怕的是他赖着不走，把你熬到死。我给他开了4逆散加减疏肝理气，又教了他一套狮字功，专门排泄肝毒。但我跟他说，药只能治你的身，救你命的还得是你自己。从今天开始，你就当那个男人死了，为自己而活。林姐也是个狠人，她听了我的话，同意离婚，分了一半家产。然后她干了什么？她去学了插花，去学了古琴，甚至还报了个老年模特班。她开始穿旗袍，涂口红，那种被压抑了半辈子的灵气一下子全喷涌出来了。1年后，她再来诊所，我的天，那气场温润如玉，眉眼间全是笑意，那个胸口的结节居然自己消下去了。她跟我说，尼斯，我现在才明白什么是灵性。灵性就是爱自己，就是让自己发光。我现在每天活得特别开心，以前那个圈子的朋友现在都围着我转。那前夫呢，听说那个灵魂伴侣把他折腾得够呛，天天吵架，还要分他的钱。前夫有次在街上看到焕然一新的林姐，想过来搭话，林姐只是礼貌地点点头，连车窗都没摇下来，一脚油门就走了。通过林姐这个案例，我想告诉大家，很多善良的人在感情里容易犯一个大错，托付心态。你把你的人生的喜怒哀乐全托付给别人，情节来的时候
就是老天爷把这个托付权强行收回来，交回到你自己手里。痛吗？痛，像包皮一样痛。值吗？太值了，因为从此以后你不再是谁的附属品，你是你自己。你的命盘从依附格变成了渐入格，这就叫灵性觉醒。凡是能过这一关的人，你会发现他后来气色变好，财运变好，连孩子都变听话了。为什么？因为花若盛开，蝴蝶自来。你自己就是那个最大的风水，还需要去求别人吗？各位，咱们把眼泪擦干。刚才讲的案例，那是为了让你们共情，让你们知道自己不是一个人在战斗。很多朋友跟我抱怨，尼师，自从那个人走了以后，我这身体怎么就跟那破房子一样，到处漏雨，干啥都没劲，连钱都赚不到了。问得好，这不是巧合，这是必然。在中医和命理的系统里，感情、身体、财运这三样东西是一根绳上的蚂蚱，情节一来，火烧连营。这不是迷信，这是气场感应。你的气虚了，你的决断力就差，生意场上就容易看走眼。你的气场乱了，那一脸的倒霉相，贵人见了你都绕道走，财神爷怎么可能进你的门？你们去看看那些真正的大老板、大富豪，哪一个是天天为了儿女情长哭哭啼啼的？他们稳如泰山，所以能承载万斤。你现在的状态根基虚浮，魂不守舍，别说发财了，能守住现在的钱就不错了。各位，我为什么要讲得这么严重？因为我知道跟你们讲大道理没用，跟你们讲爱自己，你们也听不进去。但我告诉你们，如果你再不走出来，你失去的不仅仅是一个男人或女人，你会失去你健康的身体，你会失去你的财富。为了一个已经离开的人，把自己搞得人财两空，最后凄凄惨惨地死在病床上，这就叫笨死。你的灵性高，是因为老天爷给了你一副极好的身体和格局。现在你拿这副顶级硬件去跑一个充满病毒的烂桃花，把硬件都要烧坏了，这才是最大的浪费，这才是真正的暴殄天物。现在我知道你们怕了，尼斯，我不想人财两空，我不想得癌，我也想保住我的财库，但我控制不住我自己啊。一到晚上我就难受，一闲下来我就乱想，怎么办？别急，医生只管杀不管埋，那叫庸医。我既然把你的病根挖出来了，我就一定会给你救命的方子。今天我把压箱底的几个救命锦囊拿出来，这些招数不用你花大钱做法事，也不用你吃苦药，就几件小事，只要你照做，我保你3天之内那个活儿能定住。第一招，喝一碗开心救命汤。注意，这是食疗方，平时当甜汤喝，专门治那种想哭哭不出来、心神恍惚的病。很多女人失恋以后那个状态，在中医叫脏躁，就是五脏六腑都焦躁不安，像发了疯一样。这时候别去喝大酒，酒是湿热的，借酒浇愁，愁更愁，伤肝又伤心。也别去吃安眠药，吃多了脑子坏掉了。你去药店或者超市买3样最便宜的东西，甘草9克，甘草是缓急的，让你那个急躁的心缓下来。小麦30克，注意要那种浮小麦或者是带皮的麦子，麦子是养心气的。大枣10枚，红枣是补脾胃的，把你的土给培起来，这就叫甘麦大枣汤，千古名方啊。这是医圣张仲景专门留给伤心人喝的。怎么喝？就把这3样丢进锅里，加水煮个20分钟，煮出来甜甜的，像糖水一样。当你觉得心里难受、想哭、心慌的时候，就热热的喝上一碗。原理是什么？中医讲肝能缓急，这个甜味进去，直接入脾胃，瞬间把你紧绷的神经给松绑了。小麦养心，大枣补土，这碗汤下去，那个心火就降下来了，那个眼泪就能止住，晚上就能睡个踏实觉。先把命保住，比什么都强。第二招，做一个引火归元的动作。情节重的人都有一个特点，头重脚轻，脑子热得发烫，脚底下却是冰凉的，这叫上实下虚，阳气全浮在上面。我要你每天晚上睡觉前干一件事，泡脚，但不是随便泡，要有讲究。水温要热一点，微微出汗就行。往水里抓一把粗盐，海盐最好，再加一把艾叶。为什么要加盐？咸味入肾。你是要把上面那个乱窜的心火通过这一盆咸水硬生生的给它拽下来，
藏回到你的肾脏里去，这叫引火归元，也叫水火既济。一边泡一边闭着眼睛想，这一天的烦恼，那个人的名字都顺着我的头顶流到脚底，流到这盆水里去了。泡完把水一倒，你就感觉脑子瞬间清凉了，脚底下暖洋洋的。哪怕没有爱情，你也得先让自己有一双暖和的脚，这才是长寿的根基。第3招，风水大扫除，清理你的桃花位。如果你做完上面2招还是觉得运气差，那你得看看你的房子了。境随心转，反过来心也随境转。一个深陷情结的人，家里一定是乱的，特别是西北角和西南角。西北角代表家里的男主人或者你的贵人运，西南角代表女主人或者是你的包容力。你去检查一下这2个角落是不是堆满了杂物，是不是有那个前任留下的旧衣服、旧照片，或者是有什么破损的烂东西，马上清理。凡是那个人的东西，一件不留，统统扔掉，这叫破煞。你留着它，那个煞气就天天在屋里跟着你转。把这2个角落打扫得干干净净，点上一盏明亮的灯，或者放一盆生命力旺盛的绿植，原叶的，别放带刺的仙人掌，带刺的招是非。当你把这2个方位理顺了，你会发现那个纠缠你的人突然就不联系了，而真正的靠谱的人开始进门了。最后这一招是最厉害的，治病要治心。当你那个念头又跑出来作怪，又开始想为什么他不要我的时候，我要你马上念一句咒语。这句咒语不是梵文就是大白话，你要对着镜子，看着自己的眼睛，坚定的念3遍。我看错了，那也不是爱，那是债，现在债还清了，你可以滚了。你要把滚字念得特别有力量，这在中医里叫情志相胜，用你的怒气去克制你的思虑。既然你想不开，那就不想了，直接变成怒，把它当成一个脏东西赶出去。这种瞬间的爆发力能一下子斩断那个黏糊糊的情丝。别觉得这么做太狠，对冤亲债主慈悲，就是对自己残忍。你现在要做那个手起刀落的将军，而不是那个哭哭啼啼的怨妇。这4招救命锦囊，不管是身体的、风水的还是心理的，我都给你配齐了。我相信只要你是那个灵性高的人，这几招下去，你立马就会醒过来。醒过来之后呢，这就是我们最后要讲的大事了。当你从泥坑里爬出来，洗干净了脸，路该怎么走，往哪走，这才是咱们现在要讲的。很多人问尼师，我把情结过了，是不是就为了以后能找个更好的老伴？我说你的格局太小了，老天爷费这么大劲把你剥成皮，难道就是为了让你再去谈场恋爱？错，情结的终极目的是为了扩容。大家看看那个庙里的佛像，为什么肚子都很大？那是形容大肚能容。你以前为什么痛苦？因为你的心眼太小了，只装得下那一个人，只装得下那一点情情爱爱。情结像一把锤子，把你那个小我的壳子给砸碎了。碎了以后怎么办？你的心就打开了，你的心从一个小杯子变成了一个大脸盆，甚至变成了大海。只有大海才能承载大船，小杯子装满水也就是一杯，大海装一点水那就是无量无边。所以那些经历过情结又爬起来的人，你会发现他们变了，他们变得慈悲了，因为自己通过，所以见不得别人苦。他们变得通透了，看名利看恩怨，淡淡一笑。这种气场就是天地间最昂贵的风水。你往那一站，那种从容淡定比你带10个钻戒都值钱。贵人也好，财富也好，都会被这种气场吸过来。我也知道有些朋友说，尼师，我都这么惨了，我哪还有心思去对别人好？这就是天机。你越是惨的时候，越要去发善心。在中医里，给是阳，要是阴。当你整天想着我要爱，我要关心，我要他不离开我的时候，你是纯阴的状态，所以你会抑郁，会生病。当你转过念头说我要给，我要帮人，我要众生都好的时候，你瞬间就变成了纯阳的状态，阳气一足，阴霾自散，不需要你捐多少钱。你下楼买菜，对那个卖菜的大姐笑一笑，说声辛苦了。你在网上看到别人受苦，留一句温暖的鼓励。你看到流浪猫狗，给他口吃的。这些小小的善念，就是你给你自己命运银行里存的黄金。你发出的每一份善意，最后都会绕一个圈，
加倍回到你自己身上。这就叫爱出者爱返，福往者福来。这比吃什么人参鹿茸都要补，因为你在补你的德。各位朋友，不管你现在是多少岁，不管你曾经被伤得有多深，被骗得有多惨，请你相信，那一切都过去了。那个伤害你的人是他没福气，他把一块无价之宝当石头扔了，那是他的损失，不是你的。从今天开始，我要你做回那个灵性高的自己，不再为烂人流泪，只为众生慈悲，不再向外祈求爱，而是让自己成为爱的源头。当你做到的那一刻，你抬头看看，天是蓝的，云是白的，风是暖的，老天爷一直在等你回家，而你终于回来了。好了，内容讲完了，但是我们的气场不能散。我要请大家现在做一件事，为了你自己，也为了所有和你一样受过苦的人，请在评论区里留下你的金口玉言，不需要长篇大论，哪怕只是4个字，我放下了，或者愿皆安好，再或者皆福回家。为什么让你写？因为言出法随。当你把你心里的善念打成字发出来的时候，你就向宇宙发出了一个最强的信号，我准备好迎接福报了。让我们把这点星星之火汇聚成照亮整个后半生的万丈光芒。我们下期见。